不对，好成熟，好成熟，这是一个商务人士该有的样子，超成熟，你现在这样很成熟。Go go go！ 你是得这样吗？养护我，养护我。来，幺五幺二，刚开始幺二幺五也不对，幺五幺二也不对。是玩具手枪和玩具电话对吗？对，幺二幺五肯定有关系。十二为什么是手枪？十二手枪有什么意义？哦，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，一跟二手枪，一跟五电话。为什么这是一跟五？一跟五六啊，六六六六，喂喂喂喂喂，酷！这种小老弟真的好擅长的。然后可是我们的密码是什么呀？你等有一天，我的心真正理解了你的心。表外心，密码两颗心。一二是手枪，手枪。一五是电话。喂喂喂，心呢？心是什么？没有，心是个是我看心打开之后，哎，是个八，这是心，这是开心啊、嗯，伤心，我的心懂了你的心 ，double 心，一二嘛，一二，对啊，一跟二啊，一跟二手枪，那密码是一二啊，一二一二，为什么是一二一二？两个心嘛，哦，两个心，一二一二。一二耶、yeah!